启动。这个声音听到了吧？作为我们修理工啊，作为我们修理厂来说，最想听到的声音啊！发动机一响，黄金万两；没有万两呢，也有千两。这276的这个发动机啊，大家最熟悉不过了。这个声音一响起来，证明什么？它的链轮坏掉了啊！那我们呢就要开始对它这个链轮进行一个维修。现在可以开针。其实像这种链轮啊，我们换的也很多了啊，也不止一次换这个链轮了，换了不知道多少个了啊，动不动就哗啦啦啦啦一响。其实施工起来呢，也不是很麻烦，还挺方便的。这样子就可以，现在就可以开始拆了啊，直接把前盖拿掉，拿掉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拆这个整个的链轮，在这里面。像这一款276的链轮呢，绝大多数的都是进气的链轮有声音啊，排气的呢很少。我们碰到的都是进气的多。一圈螺丝拆完，直接撬一下啊，这个前盖呢就给它撬掉。你看，还冒着烟呢，热气腾腾，趁热要打铁。一般像这种链轮啊，我们都是2个一起换的啊，这样的寿命啊其实都差不多的。今天你把这边换了，明天它那边又响，你还不如一步到位啊，2个一起整掉。就这个玩意，这样子啊就是不对了啊，这样子会动的，证明这个链轮它就会响，就是我们视频开头的那种哈啦哈啦哈啦的声音。那我们现在直接给它拆下来。那还标油的，哎呀妈耶！对，拆完这个中心的大螺丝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个链轮给它拿出来了啊，有点烫，嘎嘎烫，烫也没办法，这就是生活啊！太烫了。那要换的呢，就是链轮啊。从外表上看，你又看不出它是好是坏啊。反正呢，就是这个声音啊，就来源于这个正时驱动，发起来哈啦啦啦啦的。当你听到这个声音的时候，那你就直接把这个轮子给它换掉就得了啊。我还是那句话，车子问题我来搞定，是修是换客户决定。